爱惜精神啊，留他日担当宇宙啊，众圣轻缓啊。你看林觉民啊，与妻诀别书啊，为了国家就可以牺牲男女情爱了，何况为了修道成佛？那女人从圣经来说是亚当的一根肋骨去转世生出来的，是男人的骨中骨肉中肉啊。男女在先天之时是一气啊，并没有性别之分啊。佛性平等无高下，就因为轮回转世在人世间，还有阴阳男女，还有那个爱欲性欲啊，要超脱啊，要超越啊，超越那个爱欲啊，才能成功啊！你看，成功者都是要断色欲啊，戒色欲啊，爱惜精神啊，留他日担当宇宙啊，精气神是人生三宝啊。要炫耀自己一个晚上做几次，还有或者是借用药物，为了要满足短暂的快乐呢，伤害的是自己的精神。年纪还可能减短寿命了，就是寿命本来100岁的嘛，变成50、60岁，多么可怕！你看，精气神是人生三宝，精液就像那个冷气机的冷媒，像那个汽车的冷媒不够就到了夏天就没有冷气的功能，就很热，带来的坐车子都很不舒服，对身体来说就是有一些病痛。有的患人还会那个丧失性命呢，有人还会得病呢，大冷大热，冬天你都要戒饮呢，固守精气神，到了明年才能够努力发展事业，有健康的身体。初一15了，神明圣诞日了都不能呢，有好多种禁忌耶。你看古人那个做事情都要看那个农民历，看今天适合以做什么，好像忌讳做什么。你看，你说人家迷信嘛？人家知道趋吉避凶哎，趋吉避凶，知道男女，知道阴阳五行，知道五脏六腑，知道金木水火土五行等等相生相克的道理，保命啊，保生啊，养生之道的研究啊。